湿温，疟痢胆痹腹。54，湿热上焦未清，里内陷，神识如蒙，舌滑脉缓。人参泻心汤加白芍煮之。人参泻心汤方，苦心寒兼甘法。人参二钱，干姜二钱，黄连一钱五分，黄芩一钱五分，枳实一钱，生白芍二钱，水五杯，煮取二杯，分二次服，渣再煮一杯服。55，湿热受自口鼻，由目缘直走中道，不积不食，积窍不灵，三香汤主之。三香汤方，微苦微辛微寒兼芳香法。瓜蒌皮二钱，桔梗三钱，黑山芝二钱，枳壳二钱，郁金二钱，香豉二钱，酱香末三钱。水五杯，煮取二杯，分二次温服。56，吸受会湿，三焦分布，热蒸头胀，身痛呕逆，小便不通，神识昏迷，舌白，可不多饮。先宜芳香通神利窍，安宫牛黄丸，即用淡渗分消浊湿，茯苓皮汤。茯苓皮汤，淡渗兼微辛微凉法。茯苓皮五钱，生薏仁五钱，猪苓三钱，大腹皮三钱，白通草三钱，淡竹叶二钱。水八杯，煮取三杯，分三次服。57，阳明湿温，气壅为厥者，心炙橘皮竹茹汤主之。心炙橘皮竹茹汤，苦心通降法。橘皮三钱，竹茹三钱，柿蒂七枚，姜汁三茶匙，冲。水五杯，煮取二杯，分二次温服，不知再作服。有痰火者，加竹沥瓜蒌霜；有淤血者，加桃仁。58，三焦湿郁，升降失思，脘连腹胀，大便不爽。一加减正气散主之。一加减正气散方，藿香梗二钱，厚朴二钱，杏仁二钱，茯苓皮二钱，广皮一钱，神曲一钱五分，麦芽一钱五分，绵阴沉二钱，大腹皮一钱。水五杯，煮二杯，再服。59，湿郁三焦，脘闷便溏，身痛舌白，脉象模糊。二加减正气散主之。二加减正气散，苦心淡法。藿香梗三钱，广皮二钱，厚朴二钱，茯苓皮三钱，木防己三钱，大豆黄卷二钱，川通草一钱五分，薏苡仁三钱。水八杯，煮三杯，三次服。60，会湿浊里，舌黄脘闷，气机不宣，久则酿热。三加减正气散主之。三加减正气散方，苦心寒法。藿香三钱，连梗叶，茯苓皮三钱，厚朴二钱，广皮一钱五分，杏仁三钱，滑石五钱。水五杯，
煮二杯，再服。六十一，会师着礼，血阻气愤，舌白滑，脉又缓，四加减正气散主之。四加减正气散方，苦辛温法。藿香梗三钱，厚朴二钱，茯苓三钱，广皮一钱五分，桃果一钱，扎肉五钱炒，神曲二钱，水五杯，煮二杯，扎再煮一杯，三次服。六十二，会师着礼，脘闷便泻，五加减正气散主之。五加减正气散，苦辛温法。藿香梗二钱，广皮一钱五分，茯苓块三钱，厚朴二钱，大腹皮一钱五分，骨芽一钱，汤竹二钱，水五杯，煮二杯，日再服。六十三，脉缓身痛，舌淡黄而滑，可不多饮，或静不可，汗出热解，继而复热，内不能运水谷之湿，外复感时令之湿，发表公理，两不可失，勿任伤寒，必转坏症。徒清热则湿不退，徒驱湿则热愈炽，黄芩滑石汤主之。黄芩滑石汤方，苦辛寒法。黄芩三钱，滑石三钱，茯苓皮三钱，大腹皮二钱，白蔻仁一钱，通草一钱，猪苓三钱，水六杯，煮取二杯，渣再煮一杯，分温三服。六十四，阳明湿温，偶而不可者，小半夏加茯苓汤煮之。偶肾而脾者，半夏泻心汤去人参、干姜、大枣、甘草，加枳实、生姜煮之。小半夏加茯苓汤，半夏六钱，茯苓六钱，生姜四钱，水五杯，煮取二杯，分二次服。半夏泻心汤去人参、干姜、甘草、大枣，加枳实、生姜方。半夏六钱，黄连二钱，黄芩三钱，枳实三钱，生姜三钱，水八杯，煮取三杯，分三次服。虚者复纳人参、大枣。六十五，湿聚热蒸，运于经络，寒战热炽，骨介烦疼，舌色灰滞，面目萎黄，病名湿痹。宣痹汤主之。宣痹汤方，苦辛通法。防己五钱，杏仁五钱，滑石五钱，连翘三钱，山栀三钱，薏苡五钱，半夏三钱，醋炒，碗残沙三钱，赤小豆皮三钱，水八杯，煮取三杯，分温三服。痛肾加片紫姜黄二钱，海桐皮三钱。六十六，湿郁经脉，身热身痛，汗多自利，胸腹白疹，内外和谐，唇心走表，唇苦清热，皆在所忌。辛凉淡法，亦以竹叶散主之。亦以竹叶散方，辛凉淡法，亦清以去实法。亦以五钱，竹叶三钱，飞滑石五钱，白蔻仁一钱五分，连翘三钱，
茯苓块五钱，白通草一钱五分，共为细末，每服五钱，日三服。67，风暑寒湿，杂感混淆，气不主宣，咳嗽头胀不饥，舌白，肢体若废，杏仁亦以汤主之。杏仁亦以汤，苦辛温法。杏仁三钱，薏苡三钱，桂枝五分，生姜七分，厚朴一钱，半夏一钱五分，防己一钱五分，白吉利二钱，水五杯，煮三杯，渣再煮一杯，分温三服。68，暑湿痹者，加减木防己汤主之。加减木防己汤，辛温辛凉复法，防己六钱，桂枝三钱，石膏六钱，杏仁四钱，滑石四钱，白通草二钱，薏仁三钱，水八杯，煮取三杯，分温三服。见小效不及退者，加重服，日三夜一。69，湿热不解，酒酿成胆，古有成法，不及备载，寥列数则，以备规矩。70，夏秋胆病，湿热气蒸，外干时令，内蕴水谷，必以宣通气愤为药，湿滞则为肿胀，由黄疸而肿胀者，苦辛淡法，二荆汤主之。二荆汤方，苦辛淡法：鸡内金五钱，海金沙五钱，厚朴三钱，大腹皮三钱，猪苓三钱，白通草二钱，水八杯，煮取三杯，分三次温服。71，诸黄疸小便短者，茵陈五苓散主之。茵陈五苓散，五苓散方见前，五苓散系苦辛温法，今茵陈备五苓，乃苦辛微寒法。茵陈末十分，五苓散五分，共为细末。或云每服三钱，日三服。72，黄疸脉沉，中皮恶心，便结尿赤，并属三焦里症，杏仁石膏汤主之。杏仁石膏汤方，苦辛寒法：杏仁五钱，石膏八钱，半夏五钱，山栀三钱，黄柏三钱，枳实汁，每次三茶匙冲。姜汁，每次三茶匙冲。水八杯，煮取三杯，分三次温服。73，素肌劳倦，再感湿温，勿用发表，身面俱黄，不饥尿赤，连桥赤豆饮煎送保和丸。连桥赤豆饮方，苦辛微寒法：连桥二钱，山栀一钱，通草一钱，赤豆二钱，花粉一钱，香豆豉一钱，煎送保和丸三钱。保和丸方，苦辛温平法：山楂、神曲、茯苓、陈皮、茯子、连桥、半夏。74，湿肾为热，疟邪脾结心下，舌白口渴，烦躁自立，出身痛，即则心下亦痛，泻心汤主之。75，
疮加湿疟，忌用发散。苍竹白虎汤加桃果煮之。苍竹白虎汤加桃果方，辛凉复苦温法。即前白虎汤内加苍竹桃果。76，背寒，胸中痞结，疟来日厌，邪见入阴，桃果知母汤主之。桃果知母汤方，苦辛寒兼酸法。桃果1钱5分，知母2钱，半夏3钱，厚朴2钱，黄芩1钱5分，乌梅1钱5分，花粉1钱5分，姜汁5匙，冲水5杯，煮取2杯，分2次温服。77，疟伤胃阳，气逆不降，热结胃液，不饥不饱，不食不便，可不欲饮，胃便酸浊。加减人参泻心汤主之。加减人参泻心汤，苦辛温，复咸寒法。人参2钱，黄连1钱5分，枳实1钱，干姜1钱5分，生姜2钱，牡蛎2钱，水5杯，煮取2杯，分2次温服。78，疟伤胃阴，不饥不饱，不便，潮热，得食则烦热愈加，津液不复者，麦冬麻仁汤主之。麦冬麻仁汤方，酸甘化阴法。麦冬5钱，连心火麻仁4钱，生白芍4钱，何首乌3钱，乌梅肉2钱，知母2钱，水8杯，煮取3杯，分3次温服。79，太阴疲疟，寒起似末，不可多呕，热聚心胸，黄连白芍汤主之。烦躁甚者，可另服牛黄丸1丸。黄连白芍汤方，苦辛寒法。黄连2钱，黄芩2钱，半夏3钱，枳实1钱5分，白芍3钱，姜汁5匙，冲水8杯，煮取3杯，分3次温服。80，太阴疲疟，脉如寒热，疟来日迟，腹微满，四肢不暖，鹿姜饮主之。鹿姜饮方，甘温复甘凉法。人参1钱，生姜1钱，水2杯半，煮取1杯，鹿1宿，重汤温服。81，太阴疲疟，脉弦而缓，寒战，甚则呕吐嗳气，复明溏泻。苦辛寒法不中于也，苦辛温法，加味姜露饮主之。加味姜露饮方，苦辛温法，人参1钱，半夏2钱，桃果1钱，生姜2钱，广皮1钱，青皮1钱，醋炒，水2杯半，煮成1杯，滴荷叶露3匙，温服，渣再煮1杯服。82，中焦疟，寒热久不止，气虚流血，补中益气汤主之。补中益气汤方，炙黄芪1钱5分，人参1钱，炙甘草1钱，白术1钱，炒广皮5分，当归5分，生麻3分，炙柴胡3分，炙生姜3片，大枣2枚，去核，水5杯，
煮取二杯，渣再煮一杯，分温三服。83，脉左弦，目热早凉，汗解渴饮。少阳虐偏于热重者，青蒿鳖甲汤主之。青蒿鳖甲汤方，苦辛咸寒法。青蒿三钱，知母二钱，桑叶二钱，鳖甲五钱，丹皮二钱，花粉二钱，水五杯，煮取二杯，虐来前分二次温服。84，少阳虐如伤寒症者，小柴胡汤主之。可慎者，去半夏加瓜蒌根。脉弦迟者，小柴胡加干姜陈皮汤主之。小柴胡汤方，苦辛甘温法。柴胡三钱，黄芩一钱五分，半夏二钱，人参一钱，炙甘草一钱五分，生姜三片，大枣二枚，去核，水五杯，煮取二杯，分二次温服。加减如《伤寒论》中法。可慎者，去半夏加瓜蒌根三钱。小柴胡加干姜陈皮汤方，苦辛温法。给予小柴胡汤内加干姜二钱，陈皮二钱，水八杯，煮取三杯，分三次温服。85，舌白脘闷，寒起四末，可喜热饮，湿运之故，名曰湿虐。厚朴草果汤主之。厚朴草果汤方，苦辛温法。厚朴一钱五分，杏仁一钱五分，草果一钱，半夏二钱，茯苓块三钱，广皮一钱，水五杯，煮取二杯，分二次温服。86，湿温内蕴，夹杂饮食停滞，气不得运，血不得行，遂成滞下，俗名痢疾。古称重症，以其深入脏腑也。初起腹痛胀者易治，日久不痛并不胀者难治。脉小弱者易治，脉实大硕者难治。老年久衰，实大小弱病难治。脉调和者易治，日数十行者易治，一二行或有或无者难治。面色变色鲜明者易治，晦暗者难治。进口力属实者尚可治，属虚者难治。先治后利者易治，先利后治者难治。先治后虐者易治，先虐后治者难治。本年新寿者易治，上年伏暑久克积热，老年阳虚积湿者难治。季邪少腹无动气善假者易治，有者难治。87，自利不爽，欲作治下，腹中拘急，小便短者，自苓和芩芍汤主之。自苓和芩芍汤方，苦辛寒法。汤竹二钱，猪苓二钱，茯苓二钱，泽泻二钱，白芍二钱，黄芩二钱，广皮一钱五分，厚朴二钱，木香一钱，水五杯，煮取二杯，分二次温服。久痢不再用之。88，暑湿风寒杂感，
寒热叠作，表证正盛，里证复疾，腹不和而治下者，活人败毒散主之。活人败毒散，心肝温法，羌活、独活、茯苓、川芎、枳壳、柴胡、人参、前胡、桔梗，以上各一两，甘草五钱，共为细末，每服二钱，水一杯，生姜三片，煎至七分，炖服之。热毒冲胃进口者，本方加陈仓米各等份，名苍林散，服法如前，加一倍。进口属虚者勿用之。89。治下已成，腹胀痛，加减秦芍汤主之。加减秦芍汤方，苦心寒法，白芍三钱，黄芩二钱，黄连一钱五分，厚朴二钱，木香一钱，微广皮二钱，水八杯，煮取三杯，分三次温服，忌油腻生冷。加减法，刚坠者加槟榔二钱，腹痛甚欲便，便后痛减，再痛再便者，白芷加附子一钱五分，酒炒大黄三钱，红芷加肉桂一钱五分，酒炒大黄三钱，通爽后即止，不可频下。如鸡未静，当减其质。红鸡加龟尾一钱五分，红花一钱，桃仁二钱，蛇啄麦食有食鸡者，加扎肉一钱五分，神曲二钱，枳壳一钱五分。失重者，木黄蛇白不可，加茵陈三钱，白通草一钱，滑石一钱。90。治下，湿热内蕴，中焦脾结，神识昏乱，泻心汤主之。泻心汤，方法并见前。91。治下红白，舌色灰黄，可不多饮，小搜不利，滑石藿香汤主之。滑石藿香汤方，辛淡和芳香法，飞滑石三钱，白通草一钱，猪苓二钱，茯苓皮三钱，藿香梗二钱，厚朴二钱，白蔻仁一钱，广皮一钱，水五杯，煮取二杯，分二次服。92。湿温下利，脱肛，五苓散加寒水石主之。五苓散加寒水石方，辛温淡复寒法，即于五苓散内加寒水石三钱，如服五苓散法，久利不再用之。93。久利阳明不和，人参十枝汤主之。人参十枝汤方，心肝温和色法，即桃花汤之变法也。人参三钱，赤十枝三钱，细末，桃姜二钱，白精米一葛，炒，水五杯，先煮人参、白米、桃姜，令浓，得二杯，后调十枝细末，和匀，分二次服。94。自利腹满，小便清长，脉濡而小，病在太阴，法当温脏，勿视通腑。加减附子理中汤主之。加减附子理中汤方，苦辛温法，白术三钱，附子二钱，干姜二钱，
茯苓三钱，厚朴二钱，水五杯，煮取二杯，分二次温服。95，自利不可者属太阴，肾则哕，冲气逆，急救吐败，附子粳米汤主之。附子粳米汤方，苦心热法。人参三钱，附子二钱，炙甘草二钱，粳米一葛，干姜二钱，水五杯，煮取二杯，渣再煮一杯，分三次温服。96，疟邪热气内陷便利，久延十日，脾胃气衰，面浮腹膨，里脊刚坠，中虚邪浮，加减小柴胡汤主之。加减小柴胡汤，苦心温法。柴胡三钱，黄芩二钱，人参一钱，丹皮一钱，白芍二钱，炒。当归一钱五分，土炒。虎牙一钱五分，山楂一钱五分，炒。水八杯，煮取三杯，分三次温服。97，春温内陷下痢，最易绝脱，加减黄连阿胶汤主之。加减黄连阿胶汤，甘寒苦寒和化阴气法。黄连三钱，阿胶三钱，黄芩二钱，炒生地四钱，生白芍五钱，炙甘草一钱五分，水八杯，煮取三杯，分三次温服。98，气虚下陷，门户不藏，加减补中益气汤主之。加减补中益气汤，甘温法。人参二钱，黄芪二钱，广皮一钱，炙甘草一钱，龟参二钱，炒白芍三钱，防风五分，生麻三分，水八杯，煮取三杯，分三次温服。99，内虚下陷，热力下重，腹痛，脉左小右大，加味白头翁汤主之。加味白头翁汤，苦寒法。白头翁三钱，芩皮二钱，黄连二钱，黄柏二钱，白芍二钱，黄芩三钱，水八杯，煮取三杯，分三次服。秋燥，100，燥伤胃阴，五汁饮主之。玉竹麦门冬汤亦主之。玉竹麦门冬汤，甘寒法。玉竹三钱，麦冬三钱，沙参二钱，生甘草一钱，水五杯，煮取二杯，分二次服。土虚者加生扁豆，气虚者加人参。101，胃液干燥，外感以静者，牛乳饮主之。牛乳饮，甘寒法。牛乳一杯，虫汤炖熟，炖服之，甚者日再服。102，燥症气血两烦者，玉女煎主之。